一个人一台房车从沈阳出发到云南，计划用时6个月，穿越8个省。现在的位置在河南郑州。一推开车窗，后面就是个小公园。下完雨过后，早上的空气是特别的新鲜。这小公园我看早上不少在这晨跑的。后面还有个水龙头、水管，但这水不知道是什么水，我怕是河水抽上来的，那就用不了了。早晨第一件事就是打扫卫生，这床啊，每天我都得扫个2、3遍。就是房车你封闭再严，也没有家里头封闭的那么严。有时候还停在路边上，灰啥的特别的大。亏的是面积小，比较好收拾。昨天下的雨带进来不少的沙子，把这个犄角旮旯都给它好好擦一擦。最难打扫的就是这个卫生间，缝隙啊特别多。把这盆涮一下，水倒了，小缝隙啥的，顺带手就给它擦一下，别攒着。我是发现了，房车里面的活儿千万不能攒着。顺带手去带一下，就是以后啊就好收拾了。呀，镜子是这种触摸的，一擦就灭，一擦就亮了。我看很多的朋友啊都针对我这马桶，说我是做饭也对着马桶，吃饭也对着马桶，让我给它挡上点儿。实际一个人在房车里生活无所谓，这马桶我跟你讲，它要是舍得加降解剂的话，我可以明确的告诉你啊，一点味儿都没有。但是就看你舍不舍得加降解剂，降解剂实际呢，也就是60多块钱一瓶，我都用1个月了，现在还没用完呢。哎呀，哪是用1个月了？他跟我老婆去吉安还用了1个星期呢，到现在还没用完呢。你要觉得不好看，我就给它挡上点，挡上点实际也挺简单的。为啥没爱给它挡上呢？我觉得就是啥呢？挡上以后啊，就显得这空间特别的闷，我就没给它挡上。早餐的话就简单的吃一口，现在都9点半了，我准备11点多钟去吃河南的大烩菜，完事还有烩面，简单的就吃个面包配牛奶。来这露营的人特别多，车位啊到白天就特别紧张，咱赶紧出发。现在1个空车位都没有了，把车都停边上了。公交车道当前可通行。看看是1天1宿6块不？哎，6块，看到了吗？咱们先去吃大烩菜。我右手边这个好像是个批发市场。我看我不少在这儿上货的都推着货出来的。我的目的地快到了，就这地方肯定是找不到停车位。不行，我们往远点开吧，完事儿扫个小单车，骑车过来吧。就在右面这个楼叫大关商贸，我要去的地方。太不容易了，找到了1个停车位，1小时6块。这条路是叫敦木路，厂家直销，本面积。刚才开车过来的时候，这附近呢最少能有20个地下停车场，这儿商场特别多，但是我那车都停不进去，只能是停地上。出来这么老多天，好长时间呢没看到这么好多人了，这么多车了。也就是在天津的时候，但是在天津的时候我住的地方比较偏，也没有这么老多车，这么老多人。看着电动车密密麻麻的，对面全是批发服装百货的，前面就是小吃街，据说是郑州人打工人的大食堂。这地方是非常的热闹，啊，这些小吃车都摆到大马路上了，好吃的全藏在前面这条街里面呢。咱们去买一碗大烩菜，烤肉鸡排拌饭，
大烩菜给我来一份儿。这份啊，多少钱10块，扣2分钟。哎，这份来一份就行，要辣不要？少来一点点。啊，里面还有丸子，这是素丸子吗？这是素的，素丸子。素的。没有肉丸子的。啊。哦，辣椒要不这个？少来一点点就行。里面有豆腐、腐竹、丸子、白菜、粉条。10几种菜嘞。10几种菜。嗯。郑州一个大烩菜，我去年就刷过这个视频，看着就特别有食欲。正好今年路过郑州，咱特意过来买了一份。这边也有卖大烩菜的，卖大烩菜的还是挺多的，都是这种小车送货，看着还挺有意思，熟熟的，10块钱还送2个馍，直接套着袋吃了。哇，闻着老香了，上面还蒯了一勺辣椒油。这个是面筋，我还以为能挺咸的，它的颜色挺深，不咸。老板说这个大烩菜里面有10多种的配菜，丸子、香菇、豆腐、面筋、腐竹、粉、大白菜，还有这个是酥鸡。豆制品比较多，哇，它辣椒油香啊，辣椒油贼香，让它多放点好了，还不是很辣。是这个素丸子，它这丸子在汤里面泡时间长了，把汤汁的味道啊全吸进来了。这大烩菜啊，真是开车特意去买的，老早啊就刷到过他家的视频。一直想试试是什么味道。你要说有什么特殊味道吗？还真没有，就是那种家常大炖菜的味道，加上各种的食材混合在一起的味道。吃完饭在房车里面休息了一会儿，看这袜子洗3天了还没干，咱接着出发，准备找个农贸市场买个鸡腿儿，完事儿炖个香菇。现在主要是水是一点没了，得加水了，电没问题。还有就是马桶这个小灯亮了，提示已经满了，得先找个地方先给它倒一下。这外面啊又下了，真烦人。座椅给它旋转过来，出发。我看我左面有个加油站，有个卫生间，咱进去看看能不能加点水到里面。正好这有个卫生间，呀，它的水龙头还在外面，那估计能用管。我去试一试，看看这个水龙头能不能接上。不行啊，不匹配，只能是用老办法了，用袋打吧。用不了管，咱就少加几袋，加个4、5袋，先够用就行。好在它这个水压挺大，亏了离这不远，也就是10米远。这么一看呢，还是这个管是最实用的，也快，它的水压大。突然间想起来了。用这个转接器能连接到我自己的水管，试一试。哎，这个行，它这个细了没事，细了它还有一个属于这种转接的，专门接细管的。哎，这不就完事了吗？完美。这省事多了。我把水打开试一试。
看看这盆来水没？哎，咋没来水呢？水压慢啊，刚来水。今天管可能是抻出来的有点长啊，这水压有点顶着。哎呦哎呦，好像有点不太行啊。管一长，它的压力就需要大，一大这水从这儿漏出来了。我拿手摁着点呢。呀，摁着点儿不行啊，摁着点儿胀开了，像气球似的。这个好像还是不行，最后以失败告终。这个方法行不通，卸下来吧。接着还用老办法，往里一点一点加吧。头一回赶上加水这么费劲。它那个水龙头是方的，不是圆的。完，我那个加水神器那个管啊，就在这儿有点不太灵光，有点不太好用。我导航前面有一个农贸市场，咱去那儿买2个鸡腿，让它给剁开，完事儿买点香菇，晚上来个鸡腿炖香菇。牛屯农贸市场，这农贸市场看着非常干净，自己装，找点小的。12块钱的鸡腿，8块8的香菇，正好20出点头。看看他这还有啥好吃的没？再买点儿。给我来2块、3块都行。光要面筋还是掺的？掺着一点吧，再来点那个，这是豆皮儿是吧？对，豆皮炸的都是哈。对，豆皮那都是。行。要2块面筋。行，完事儿。小一点的。嗯。然后半个豆筋。行，可以。14块24块钱。好嘞。哇，听这声脆脆的。洋葱、香菜都要吧？那都可以。买了一点拌的面筋，这个是炸完拌的，看着应该能挺好吃。该买都买齐了，咱们接着出发，还去前天住那个足球公园。他那要是车多的话呢，咱就去下一个营地。又回来了，刚才我看了一眼，他这空车位今天特别多，可能今天也是下雨的原因。呀，今天里面还停了一辆，应该是比亚迪的电的混动的轻卡房车。真是比亚迪这款。我把车停边上了，这种留了一个车位，一会儿把遮阳棚打开。今天车少，要是车多的话，咱就不多占一个车位了。今天空车位特别多，先把遮阳棚打开。小桌子之上，我看看我怎么做啊？还这么做。这个桌子是叫蛋卷桌，特别适合户外露营，不占地方，完事儿收纳好收纳。哎，这么一卡就完事儿了。最后再把这个户外椅拿出来。我记得上回收椅子的时候，里面有一只蜘蛛，不知道还在不在。这雨稀稀拉拉又下了一天，下的还不大，属于那种毛毛雨。你要是不打伞嘛，走一会儿它也浇不湿；要走时间长了，还能给你浇透。这种风还特别大，刮进来的雨都捎进来了。泡点茶。我收拾完事儿了，才想起来，哎，今天视频没拍。直播的时候啊，我往那儿立了一个手机，我就误以为我是在拍视频。搁家带来的茶喝的差不多了，估计下个月吧，就得从家往这边又得给我邮茶叶了。
今天的气温呢，绝对可以。你别看下雨，下雨的话一点不冷，22、23度。呀，拿错了，拿的是手谱，那就泡手谱。手谱剩的多，我还合计咋剩这么多呢？为啥没爱用手谱呢？手谱颜色太深了，完事刷这个碗儿、刷这个茶杯啊、茶壶啊，可不好刷了。所以来说，这一个月净喝生普和花茶来的，花茶喝的多。明天约了一个河南博物院，拿着小手电，咱们出去转一圈。今天这边晚上没有搭帐篷的，在镜头里面能看见下雨吗？下这种小毛毛雨。这晚上太肃静了。你们都喜欢手电吗？我就特别喜欢手电筒，有这个爱好。给你们看看1万多流明的手电筒有多亮啊！看到了吗？跟探照灯似的。又到前面这个足球场了，看看能点亮一个足球场吗？这回能看见下雨了，一个人也没有啊，太肃静了。这个卫生间挺好，24小时的。溜达了一圈，再喝会儿茶，咱就准备洗个澡睡觉。这一天一天过得太快了，这收拾完事儿9点23了，洗个脸不洗澡了，早点睡。那这期视频就给大家拍到这儿了，下期见，拜拜。